一个吃糖哎、欸，就是要切开它的嘞、欸。好神奇哦！哇！哎、欸，真的了哦，这样子整个漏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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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奇妙！我跟你讲，连切起来那个触感都很奇妙。这个叫广东炒面吗？广东炒面。哎呦，哇，这是广东炒面嘞！广东炒面。哎、欸，它的面是有那个、欸。焦焦的，对，那、嗯、也跟茶楼的广式炒面又不太一样，好多料哦。对，这个比较少吃到哦。哦，来来来，分一下，分一下。在香港，哇塞啦！哎呦，骗不了他的嘴。蛮港味的，还有一点 SO 酱、嗯、SO 酱的那种辣椒，那个辣椒跟我们台式一般的就不太一样。然后它的腌肉呢，其实带有一定的那个甜度。嗯嗯，好吃，好像很像日本的那种调味，它面条有味点带甜，它有带甜哦。炒、嗯、的过程中那个面都吸附那个汤汁。对，嗯，哎、欸，对我来说就是日本的古早味的调味的感觉。嗯，那感觉好像。广式叉烧，嗯，叉烧甜，但是它不是做成那种烧腊版，它就比较像是调味卤汁是那个甜味。然后我其实觉得它的广式炒面，我之前它面条的口感也有点像炒公仔面，它就是像公仔面，但是它又把表面炒到有一点焦味，可是你吃起来不是硬，它还是就是吸满汤汁的。嗯，可能因为它这样子炒过，它反而表面吸的汤汁更多，它的汤料都被吸在面的表面上，真的好吃。很好，哎呦，肉奶花，哦，哇，它是一个。吃糖哎、欸，就是要切开它的嘞，好神奇哦！哇，哎、欸，真的了哦，这样子整个漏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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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奇妙！我跟你讲，连切起来那个触感都很奇妙，因为它的表面很酥，但是它很像一下就插到底的那种，嗯，它是不是会很像阿华田的感觉？哎呦，强，好吃哎、欸，它的边边呢？就有点像我们那个蛋巴士吐司那种感觉，然后它再煎得更焦香，因为它的奶那个吐司吸附了那个汤汁的关系，让我觉得有一点点类似像起司的感觉。重点我觉得它那个可可粉加得非常的到位，一点点甜但又不会太多，反而是那个可可香。哦，里面的口感跟想象的差很多，泡那个牛奶泡得很彻底，整个都是就化掉吗？对，哇，超级吸附到那个牛奶香，哎，真的很好吃。嗯，中间好像奶酪哦，对，像阿华田口味的奶酪，那个巧克力粉的甜度吃起来，我觉得比起像热可可，好像更像有点像阿华田，就是带有那种谷类的香味，最外层的蛋味变得很明显，对，好好吃哦，这个好神奇，很厉害，哇，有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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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烧，哎呦，这个要趁热哦，趁热趁上面冰，有牛的声音。OK， 再三分钟。OK， 再三分钟。炒冰蛋，超好吃，而且吓到的是里面有一个花生，它就是西多士，下面就是传统的西多士的感觉。对，很加分，很加分。前面有可以吃到那个冰淇淋的甜啊，还有什么草莓的酸甜的口感。咬到面包的时候，突然有那个花生酱蹦出来，嗯，最后嘴巴里面留下的是那个花生的香气。花生这么浓啊，超级浓的花生味。一开始明明就是吃了一大口冰下去，你以为会是冰淇淋的味道会先冲出来，那个奶味，这不是，完全是花生的香气。然后它的面包饭煎的非常好，酥皮，然后蛋香味浓，奶香奶油味很浓。就完美的配合在一起，对，草莓冰淇淋还有那个花生三个，好好吃哦，好好吃，超好吃。